大家好，我是杰尼。本期视频我们来聊一聊中美穆文规，以下简称穆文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别忘了一键三连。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正题。中美穆文规是穆文归属成员，穆文归属一共有九种龟。国内龟宠市场上绝大多数穆文规都是中美穆文规，也叫南美穆文规。中美穆文规又分为四个亚种，分别是洪都拉斯亚种、油彩亚种、索诺拉亚种和格雷罗亚种，俗称墨西哥穆文规。因翻译不同，格雷罗也有叫奎瑞洛的。到了国内龟宠市场上，除了上面提到的穆文规，又被细分为黑腹、皇冠和犁沟。穆文规的水有多深可见一斑，不过别着急，下面的水更深。中美穆文规跟佛州拟鳄龟一样，在龟宠市场上面临纯种危机。虽然没有佛鳄那么严重，但各个亚种间的纯种个体也非常稀少，龟商轻易不会拿出来交易。同小鳄龟类似，龟商会通过品相来确定穆文的品种和价格。背甲有一圈一圈的红线，长相偏洪都拉斯的就直接按洪都拉斯卖，背甲有六个点，长相偏格雷罗的就按格雷罗卖。背甲有或鲜艳或暗淡的眼状斑纹，长相偏油彩的就按油彩卖。有些商家会告知是杂交个体，有些商家会刻意隐瞒说是纯种。因为很多杂交个体比纯种还漂亮，所以买家也不会深究。区分完品种，商家又会按照品相来区分价格，通货和精品相差几百甚至上千块。接下来说一说穆文的习性。看很多龟友把穆文和黄缘养在一起，说明两者习性差距不大。同为半水龟，互动性都比较强，同样对水的依赖程度存在个体差异，有一定的晒背需求，食性偏杂食，蔬菜水果半水龟粮来者不拒。值得注意的是，穆文在半水龟中是比较耐寒的，十几度的气温依旧很活跃，所以对于穆文能不能冬眠存在争议。我个人认为尽量还是不要让穆文冬眠，毕竟穆文原产地在热带和亚热带，没有长时间冬眠的习惯。价格方面，穆文在半水龟里算是便宜的了，一般在千元以内。一只价格比较高的精品油彩苗也不过一千出头。穆文背甲头枝分布着绚丽的线条和彩斑，感觉颜值不输黄缘，性价比很高。最后一点要说的是，由于穆文原产地中美洲地区社会长期动荡，对于野生动物的保护相对缺失，导致当地走私猖獗，国内龟宠市场上很可能存在野生一代穆文龟。所以有想入穆文的龟友，一定要挑选经过人工培育开纹开食的个体，千万不要贪小便宜吃大亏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杰尼的视频，别忘了一键三连加关注支持一波哦。咱们下期视频见吧，再见。